角落上面，在这个上面这个里面那个凳子下面，看到没有？看得到的。把这凳子拎出来吧。当天的情况是这样的，上午9点多的时候呢，我无意中发现啊，这个马路边的花坛旁边有一只大鸟，那个头呢是鲜红的，那个腿和爪子也是红红的，很漂亮，但是缩在那里，我就感觉呢，这个鸟我没见过，好像是那个就是感觉有种野生动物的那种感觉。正值疫情防控期间，出于职业敏感性，赵炳瑞第一时间向中队领导做了汇报，并及时联系西湖区陵水渠的野生动物救护中心。是不是很大？很大，说不定还是保护动物，很好看。你小心，小心。有多长？嗯，这个是爪子粗。看看看，关上，关上。飞走！快关上门，关上。大鸟终于被安顿在了笼子里，只是它的名字和来头，工作人员一时也没答上来。这个是什么？这个这是什么鸟啊？这个我们那个带过去才知道的。这么大一个，它都飞完了。这个是稀有动物，是不是野鸡啊？不是不是。野鸡哪有那么？这鸟很漂亮的，这个尾巴很长。当时细心的赵炳瑞还发现大鸟一只爪子的爪尖断了，所以大鸟被带走后，放心不下的赵炳瑞又联系上了陵水局野生动物救护中心的相关工作人员，然后他们给我开了一个这个救助回执单，他们就走。后来我就在想，这个到底是救助什么鸟呢？然后我当天我就那个下午4点多的时候呢，给西湖区陵水局打个电话，我说这个鸟是到底是什么野生动物啊？但是他说这个呢，我救的这个鸟呢是国家二级保护动物，叫白鹇。鸟儿得到了妥善处理，而对于市民若是在市区发现野生动物，赵炳瑞想提醒几句。疫情防控期间啊，那我们向广大市民呼吁啊，就是大家不要随意捕杀这种国家保护的野生动物。